那一场只是我要我亲自来协助各部位来探讨这个问题，看怎样能够最快来推动科学。台湾的科学园区设置的最快的标准是中部科学园区。在陈水扁竞选总统竞选的时候，那时候什么都没有，他就决定要做。厂商跟政府的工程动工，大概是十个月左右。所以我们要尽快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要有一个那个做标准。我们看看能不能破纪录了啊！不过我不敢讲。所以我认为，桥头新镇作为这个科学园区，它一方面是代表带领的这个高雄的产业往高科技业去做一个转型，二方面它也代表了我们台湾对高科技业的这个吸引力，仍然存有国际间第一流的这个竞争力。所以包括半导体之外，包括 AI 产业，不管是电的设计，或者是伺服器端运用，或者是 3D 感测，甚至是深度学习、学习功能这一块，所以我们是有相当的机会可以把它从世界最强的半导体。